爱甲伊加油，讲几句好话。啊，我是咯，老实讲，我甲高里长哦，并无真熟悉啦。啊，大家讲啊，奇怪，你并无真熟悉，哪会来啦？真简单。啊，因为哦，我拢感觉，这高里长哦，是民主进步党真资深的里长。啊，一个人入党这么久，啊，为党安尼拍拼这侪年。第二点，伊是现任的里长。啊，一个里长，大家知影，里长就是咧做基层的工作。啊，基层里民服务，一定里长会当选，就是表示伊服务了袂歹。一个资深的党员，嘛是一个现任的里长。啊，伊想要来扩大服务，希望吼会当有机会来参加党内的初选。所以我认为安尼吼，应该爱来甲鼓励一下，总是。这个社会若有人愿意出来服务，会当服务的范围愈来愈大，我相信这拢是真好的代志。所以吼、哦，高里长甲机场邀请，啊，我就甲答应讲好。虽然我今仔日吼行程真满，但是嘛一定爱来甲现场吼、哦，来甲伊安尼讲几句好话，来甲加油一下。啊，我来吼、哦，发现安尼这么侪乡亲士大伫遮，啊，搁后边吼、哦，搁有安尼遮好食的台湾小吃，大家敢食饱？阿妹，阿妹哦，哎呦，我奈到即摆也未食呢，我看我讲到遮就好啊，无耽误大家食饭。好啦吼、哦，我想等下有点心通食。啊，一个里长要来服务，我想若互伊试看卖有迄机会无？啊，当然，即个经过初选啦，吼、哦，并毋是讲伊即摆已经得到提名，伊还佫经过党内的即个初选，所以伊还佫一段时间的拍拼。但是我感觉吼、哦，即选举就是安尼。有大家来甲帮忙加持，我相信这个选举的路真辛苦，但是有大家安尼小做伴，我相信咱的高里长啊，他不会寂寞啦，吼、哦、不会寂寞，啊总是做了会好，得到大家认同，才有法度出线。啊，我定咧甲新人鼓励啦，有当时啊吼，新人大家较无熟悉，不过吼、哦、一回生两回就熟啦，哦一回生两回熟，啊所以讲。一摆搁一摆努力拍拼，都有机会会当争取到安尼个机会。其中吼，我嘛捌第一届，大家拢有第一届。我嘛第一届选举个时阵嘛足辛苦个，因为大家毋捌你，啊所以吼毋捌你要安怎甲你支持？老实讲，即着爱靠家己个付出甲拍拼，啊互乡亲会感动，互乡亲会当认同，啊大家就会甲你支持。所以其中啊，想着我较早35岁咧选举个时阵。嘛是同款，不过我迄阵啊选举吼，我一届就选立法委员啦，吼、哦，无像即马讲爱里长议员，我即阵啊第一届我就选立法委员，啊乡亲嘛真甲我疼惜，我35岁就当选立法委员，啊所以吼、哦、我就一路安尼做代志，啊我吼、哦、会当连任，原因是啥？因为即马的人吼、哦，大家讲做代志的人，无一定讲政党啦，大家感觉政治人物选会出来。就是爱选会做代志的人，啊，其中立法委员的选区，恁知影？哦，伫海口啦，伫清水大家这区，啊，我就伫遐吼，拍拼做，认真做，啊，无分党派服务，啊，服务到吼，大家对我认同，所以有人讲选举啊，愈选票愈少，啊，蔡其昌吼，愈选票愈多，我吼、哦、对安尼40几%，成长到50几%，佮成长到60%。选到即摆吼，顶一届已经成长到66%，我是全台湾吼查甫的得票率上悬的。啊，这是安怎？就是靠努力服务、拍拼解决问题。政治选出来，唔是要选一位互伊去遐坐，是要选一个替咱做代志、解决问题的人。所以我常咧讲，鼓励新人，叫因就是爱认真拍拼，会当解决乡亲的问题，唔通政治人物阁制造大家的问题。所以会当解决问题，会当即个争取建设，会当替乡亲士大做代志，我相信都有法度会当顺利来当选。啊，所以今日机场特别来遮，甲咱的高里长甲鼓励，希望吼、哦、伊有这心啊发这个愿，希望讲会当来啊会当扩大伊的服务来争取市议员，所以我来甲加油。啊，大家若感觉高里长都袂歹。啊！大家才给伊一个机会，看会当替大家来服务、来拍拼无？啊，简单几句话，卖当。谢谢，多谢，多谢。郭秉儒，当选。郭秉儒，当选。郭秉儒，当选。
好，祝福您，谢谢。会当伫一礼拜时间，安尼半节时间，好我吼，我足感动的啦吼。啊嘛，希望讲伊会当真正变咱未来的市长啦吼。伊是立法，立法院吼，真认真啦吼。啊，我们也是预祝他能吼，能够早日出现吼，啊，做咱的台中市市长啦吼。来，上啊吼，啊，即马嘛是咱哦，民进党哦，北区的这个哦，市议员吼，初选的候选人吼，参选人。啊，咱在座吼，啊，咱所有的北区吼，咱遮。哦，同支持的好朋友哈，大家我大家好。好。哦，非常欢喜哈，我受到咱的哦高里长的邀请哈，啊，今日特别来遮吼，来搭加油啦哈。啊，我相信哈，咱民进党吼党内吼，把咱会给年轻人机会啦哈。啊，就像我伫2020的选战迄届吼，大家把咱给我机会，啊来当选这个立委。啊，咱哦民进党吼人才济济啦哈，啊所以哦，拢有一个迄个民主的这个历程爱行啦哈，啊所以咱即届。哦，北区吼，咱有四个候选人吼，啊，要来哦，进出初选，要进出两席吼，啊，来参加年底的这个大选吼。啊，当然咱哦，高里长吼，嘛做哦，伫咱北区吼，邱厝里吼，里长做两届啊吼，啊嘛非常的优秀吼，啊嘛拢伫里内吼，啊做足侪服务吼，啊伫遐里内吼嘛办遮侪活动吼，啊里内嘛照顾了真好，吼啊伫遮吼，吼今年嘛拜托吼，咱所有的啊咱遮乡亲市的好朋友吼。啊，那过去吼，那认为咱哦高里长吼做了袂歹吼，咱就一定爱继续来支持，安尼无？哦。啊，即届吼哦初选吼，迄非常非常的竞争啦吼，多一半一半的机会啦吼。啊，所以吼，这嘛是哦除了吼靠哦里长吼家己吼爱骨力拍拼以外啦吼，啊，嘛靠咱大家吼，啊来来斗宣传吼，啊来吼一个短短的时间内吼，爱让人哦。对无熟悉伊，爱熟悉伊吼，啊了解伊，啊进而要支持伊吼，这嘛非常非常无简单的一件代志吼。较早我咧选举的时候嘛，经过这个过程吼，啊，即马吼，咱嘛爱来达哦高里长吼，做一个这个啊、加油吼，啊啦哦、希望讲吼，有我都哦突破这个重围啦吼，啊来争取到啊这个哦、初选的过关吼，安尼才有机会吼，啊来拼咱年底这个大选啦吼。啊，所以即马初选这第一关吼，啊咱啊哦拢爱达加油一下，安尼好不好？啊，而且吼，啊嘛非常哦，感谢吼，啊，你长过去对这里来吼，哎，所有咱里来这大大小小的事情的关心吼，甲帮忙吼，啊，即马过来刷落来吼，这个初选的阶段吼，伫四月十一吼，甲五月中间啊，会来抽签来决定啦吼，啊，即马吼，啊，大家吼，啊，等伊吼，啊，就继续在咱的高里长吼，啊，来来宣传吼，让大家拢知影伊，大家熟悉伊吼，啊，让大家来支持伊，安尼好不好？好，阿弟啊，再一次感谢大家哈。阿伯哈，来，大家今晚给你哦。高明宇，动算。高明宇，动算。高明宇，动算。好，非常。高明宇，动算。高明宇，动算。好，非常谢谢。北区、北屯区哈是文教区哈，文教区就是讲北区头一个哈历史上。啊，民进党的立法委员在北区北屯区当选了哈，所以讲咱就庄金城的力量了哈，啊，会当讲，好咱认真的里长吼，牵着伊的手了后吼，买当咧顺利来动算，安尼好不好？吼，来，三立的哈，三立电视台，三立电视台，对，我感觉伊比我较红的奇怪，伊比咧候选人较红了哈，咱咧三立八点档，咱咧何冠颖哈，何冠颖，何冠颖，一。专工伫台北吼、哦、坐车吼、哦，啊落来咱台中啦吼、哦，为着一个人吼、哦，一个人，叫做高明宇啦吼、哦，来遮甲咱组算吼，伊、哦、是咱三立吼，即马正正红的咱八点档的演员啦吼、哦，何冠颖啦吼、哦，啊是毋是来请伊讲些话啦吼？好，哦、来，好请欢迎，艺人吼，毋是人，干那红尔，趁钱个。哦，我是何冠颖。啊！我咧三立电视台二十几年啦，我自真正是少年变到老。啊，敏如啊，我家己的好兄弟啊，啊，伊也是第一届吼、哦，要出来选议员。啊，伊做足侪年的里长。啊，伊无任何啥物富二代啦、正二代拢无，伊是用伊这颗心，甲伊这个服务的冲劲，你知道，替所有的人民哦谋福利啦。创造更好的建设，更好的生活。啊，做冠颖做兄弟啊，今仔日竞选总部成立，咱卖讲坐车落来，咱行路落来对无？啊，今仔日来遮吼，因即摆是搁咧初选嘛。
啊，初选其实上重要的就是厝边隔壁、亲戚好朋友哦，大家爱支持哦，爱认同，啊，爱甲所有的好朋友拢讲，哎、欸，咱即马民主啊，即届吼要出来选，第一阶段就是爱先可以初选入去，啊，第二阶段、第一阶段我是感觉无问题啦，为什么？里长做遮侪年，大家拢看在眼内，哦，伊办活动嘛，算台中遮嘛出名的，遮侪活动伊拢有咧办，遮侪福利，人民的福利伊拢咧争取，哦，所以讲咱今仔怪伊嘛是足荣幸来到遮，啊，第二阶段就是爱想办法，因为哦，互伊做里长伤过可惜啦，咱平常因讲啦，这叫做大材小用，所以那第二阶段时哦，咱就是爱哦。厝边隔壁、楼顶楼卡就爱烧酒啊！莫小看家己手头迄张票，咱想办法甲民女啊送入去议会，安尼好无？啊，我做兄弟一定是这心肝内是绝对情感长话讲，一定爱当选的啦。哦啊，关于嘛咧只话者，我若话国民女啊，大家当选者；啊，我话民女啊，大家就当选当选当选，安尼好无？国民女。动算，国民路动算，民路民路民路动算动算动算。最近搬冰箱啦，因为哦天气愈来愈热，无影啦。啊来到遮哦，唔但要甲咱民路啊赞声尔，嘛现场有人要听我唱歌无？我拢在演戏呢。咱唱一条歌，欢喜者好无？老师，爱来做演员啊，好无？好。哦，来老师好，来唱歌。光的彼粒星，每日打拼打拼，有时无惜性命，为着要予你好命。啊，你敢知影？阮的心肝，为你真心付出有偌大？来，掌声推荐。咱这哦，四月哦，中部的亲戚好朋友拢识识伊，啊，民女民女，动身动身动身，谢谢谢谢。时段要来个国民族，我的文宣啊哈，我的文宣没有党。我的文宣没有挂民进党，我的文宣是蓝绿啊，哈，蓝绿，蓝绿都有，所以讲咱卖分党派，就算讲是我是议员，嘛是无分党派，只要未来国民党伊的政策也好，民进党政策也好，伊只要对台中有进步的，拢是一个好的民意代表，所以讲玉琪啊，黄玉佳拢是好朋友，吼，啊，咱玉佳嘛包括了一下无？讲一下啦，好不好？因为有的李定先离开啊啦，吼啊，这算吼较西中的啦，吼西中就是较会当较久一挂啦，较久一挂吼。啊，他也是明日之星啦，吼明日之星啦。我嘛是甲鼓励讲吼，阿拜吼，爱像我同款，要有勇气啦，吼。咱知影讲，咱这局无一定会赢啦，吼，无一定会赢，不一定会赢。我嘛知影讲，我无一定会赢，但是咱这局真认真。啊，我嘛希望讲用我的力量来鼓励一挂李定吼，李定潘、李定东叔。哦，会当像我才有勇气，会当来参选到市议员。哦，这条路实在爱开袂少钱啦，吼、哦，开真正到目前为止开一两百万起啊，吼、哦，一两百万起啊。所以讲，我还是希望说我们里长吼、哦、能够鼓励一下，伊给我鼓励，我嘛给伊鼓励。哦，啊，希望讲阿伯我的借鉴啦，吼、哦，会当给伊做参考。哦，啊嘛，伊这少年辈里长啦，吼、哦，伊这。我，伊是咱台团吼，啊，上少年的啦吼，伫八年前啦吼，八年前23岁嘛吼，二十三岁台湾吼，上少年吼，全国啦吼，全国上少年的里长，23岁当选里长，来，咱甲黄玉佳来鼓励一下无，谢谢，拍下拍下，来。好，咱首先咱现场所有北区的好朋友吼，大家午安，大家好。啊，因为咧，我看到咱高里长的这个勇气，所以讲今仔日咧，咱个刘里长一定要站出来，给伊斗相挺、斗照顾吼。啊，其实咧，咱同事8年，所以讲高里长的领军，伊的一步一脚印，大家拢看会到。所以讲，咱即届咧一定要给伊斗三工，可以伫后个月这个民调会当顺利来出线吼。啊，伫遮咧，咱先来甲伊画一个好不好？高明玉，
动山，高明玉，动山，明玉，明玉，明玉，动山，动山，动山。好，那不要耽误大家太。来，莫话了哈，黄玉佳，动山，黄玉佳，动山，玉佳，玉佳，玉佳，动山，动山，动山。哦，谢谢谢谢谢谢我们高明玉哦，里长的这样的一个介绍，我就是代表举光新厂抖音里的里长老友皮啦吼、哦，我本来是国民党，啊，不过咱甲里长哦拢是同学啦，同学要相互修相挺啦，人挺人哦，人高人啦、啊，哦，我们希望哦能够把明玉哦送到市议会，发挥他的长才，能够让我们这个整个台中市哦北区这边有更多更好的福利跟制度啦。哦，所以我们绝对哦是支持我们明玉啊，里长啊，希望他能够啊赢过啊这次的初选。那在这次初选里面，那民进党的人哦，他是比较吃亏了，一个是现任的，一个是有妈妈的支持哦，以前的市长张文英，对不对？只有这啦，赶快囡仔，有志气、有志向、有勇气的人呐、啊，咱台湾的希望都是这群人徛出来啦，对不？哎。所以哦，请大家接到电话，讲我意支持高明玉。大家看，我意支持高明玉，我意支持高明玉。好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动山，一起，一起，一起，动山，动山，动山，一起好不好？来，人一起，动山，人一起，动山，人一起，人一起，人一起，动山，动山，动山。台中市咱的社区发展协会，我拢是安尼行，一步一脚印安尼行，所以我话到有一寡骚声吼，啊，大家较体谅一下。啊，我先讲咱的重点啦吼，我的亲阿兄啦吼，哎、欸，二哥来搞鼓励一下啦，因为我的囡仔吼确实是较艰苦吼，大家拢知影我十几岁就上报纸，吼、哦、上报纸为着生活吼。哦为了生活啦，哈！为了生活，我的囡仔才细汉就上报纸啊，哦，啊人弄大人骂啊，为什么报纸袂使弹？我大概讲啊，老话说，就是因为风台天啊，吼，风台天报纸袂使弹，但是人弹无要紧。我才细汉囡仔，你知影？报纸袂使弹，我报纸是安怎囥在遮哦，吼，我甲藏在衫内底，我无穿雨衣衫，我规身躯单立咯。但是报纸袂使弹，报纸若弹就去用骂啦吼，叫头家骂，啊头家若骂，伊就是骂去头家遐去，啊所以我就迄当阵囡仔细汉吼，你看较细汉也要上报纸啦吼，因为我较早真正真辛苦，啊但是囡仔袂使哭啦吼，囡仔袂使哭，因为我讲了我较早过去，我弄个伤心啦，啊这是我的二兄，我的二哥啦吼，吼伊二哥，啊伊无气嫌我，吼无气嫌我，吼啊我尾仔伫台中共同生活啦吼。我们怎做真好，拢常咧联络吼、哦。啊，伊嘛是我的精神支柱啦吼，伊、哦、嘛是我的精神支柱，因为台中啦吼，怎、哦、像春雨甲我照顾尔啦。吼、哦，因为我自己啦吼，啊爸爸都较无伫厝的，啊咱迄个妈妈都吼，咱过身啦吼，十几岁就过身啦。啊，所以讲我去台南做厨房，去人煮食吼、哦，去人煮菜吼、哦，啊做一个厨房的师傅，为着啥？为着生活啦吼。哦我印象中是十五岁啦，吼，我十五岁国三毕业了，我就去台南做厨房，吼，啊，所以台中啊，所以兄弟姐妹呢，因为囡仔妈妈抱去了，就分开啊嘛，一定嘛，妈妈伫的，囡仔拢伫的，规个家庭拢伫的，但是妈妈若无去了，兄弟姐妹就各分东西啊，各自奋斗啊，啊，所以讲台中市即马剩一块啦，吼，剩一块咧，甲我支持啦，吼，这就是我亲阿兄啦吼，亲阿兄，伊是台中在地的啦吼，啊所以讲我足感心的啦吼，伊今日遮无闲，遮无闲，遮无闲吼，啊嘛也是甲即个咱亲小弟仔来甲咱祝福吼，啊嘛希望讲咱的辛苦、咱的认真、咱的奋斗，会当有机会吼做咱台中市议员啦。啊咧，我请我亲阿兄讲一下话啦，好无？吼，讲一下话，啊你甲鼓励一下无？因为他不是政治明星啦，吼，他不是政治明星，吼，啊，所以伊这种场所可能头一届，吼，头一届，所以讲大家来甲拍波啊，甲鼓励一下，吼，甲亲小弟吼来鼓励一下啦，吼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啊，真歹势，占款，啊，拄啊，即届有这个机会，啊，我这个亲小弟吼，啊，高明如要出来参加这个市议员，啊，真希望咱这在座的中华，啊，甲咱这厝边隔壁，以及这
亲朋好朋友，啊，即个大兄大姐吼，强烈来甲支持，是一个善车囡仔出身的吼，啊，伊真认真做这两届即个里长吼，我看伊也真拍拼，为着咱即个里民的服务。无要紧，咱若要搁伊服务较济，就甲塞去了做市议员，伊有较大个即个困难吼。啊，即个希望者大家尽量甲支持，即届即个民调为伊支持郭品如，再次来甲拜托大家，多谢恁。哦，最简单啦吼，因为阮尾仔妈妈无去，爸爸较嘛无去了，所以阮两个都有一阵仔失去联络啦吼，失去联络。但是即马如果合作伙啊吼，阿姨嘛住台中，我嘛住台中，啊所以甲我支持一下啦吼，谢谢，感谢我的二哥啦吼，我的亲阿兄吼，谢谢。我准备八年啊啦吼，想讲即届安尼应该是民进党就敢提名我尔嘛，我做八年啊，搁现任嘛，啊搁民进党安尼栽培，啊搁伫只咱这区处理做啊遮好，啊所以讲我是讲即届应该唔免开到一两百万啦吼，结果咧你知无？招一个陈咬金啦吼，陈咬金。迄、那个王仁昌唔知道有来无？王仁昌吼、哦，王仁昌嘛是咱的迄个市政顾问啦吼。伊讲吼，台中市的扛棒叫阮两个包去啊啦。你看麦，所以我的构想就是完美主义，做啥就爱算啥，做啥就爱像什么。所以讲，一踩几支扛棒，我踩几支扛棒。我有啥物？我不信邪啦，吼、哦，我不信邪。我要靠的是靠选民，选民对我认同啦，吼、哦，我不是靠那些大官啦。我无咧靠大官，我是靠选民甲我认同，吼、哦、认同。我爱是恁甲我斗三工，我互恁大家，哎，好不好？恁帮我斗票咧，好不好？帮我斗票一个，拜托恁，一人叫十票啊，一人叫十号啊。四月十一，恁大家注意听吼、哦，重点伫遮吼。四月十一，暗时六点开始一个月的时间，伊会抽口啊，有可能抽台北，有可能抽台中，有可能抽台南。我前三天才会知影，咱所有的朋友前三天才会知影讲抽到咱台中北区啦，所以即目前大家拢唔知影安怎抽，但是有一个月时间会去抽到咱台中北区，暗时六点到十点，有十间的民调公司，十家民调公司也去调查，吼、哦，恁注意听啊吼，伊头前问你讲，你的厝，这是你的公司还是你的厝？你的徛家，恁一定爱讲徛家，公司就是无分数，恁听有无？电话伊若讲，哦，你我是这个吼、哦、某某民调公司，我 TVBS， 我三立，也是讲我民视的迄个民调公司。伊头一句话问你讲，你这是公司还是徛家？吼、哦，伊若讲，你若讲徛家，就有分数啦。你若讲是啊公司啊，就做生意要走啊，迄就无票啊，吼、哦，无票啊，吼、哦。徛家，啊你满几岁啊？吼、哦，满几岁啊？恁就讲恁二十岁就好啊。哦，恁大家拢二十岁安尼讲，啊，我着二十岁，啊，无我着二十五岁安尼啦吼，我拄毕业尔吼，啊，迄、那个声音加较少年的啦吼，较少年的，莫嘿，莫想侪岁，咱较年轻的讲，哦，我着二十五岁，我三十岁，我住伫遮在地，我户口伫遮，吼、哦，你来记哩，听伊甲电话讲完，吼、哦，咱第三点上重要着爱讲啥，唯一支持，恁甲恁厝边隔壁，甲恁好朋友，甲恁。甲恁的、恁的一寡亲戚朋友讲就对啊，这个高里长，咱真正无背景，无咧看款式，无咧靠啥，你像咱选举嘛强强悍的，哎，真正是无钱就是安尼啦，你知道？人迄有钱的人钱开咧，甲你强悍，吼、哦，叫你来退选。我咧讲，我的个性唔是安尼啦，我没有在看钱啦，吼、哦。我甲厝卖掉，我来选举，我才三十几支扛棒，三十几支扛棒，我是家己卖厝咧，你知无？我卖厝来选举，所以我无只大官咧斗三工。啊、所以但是我是靠恁大家，一人甲你亲戚好朋友讲，电话甲听完了后，唯一支持高明玉，安尼是两分啦吼。两分就是，什么人先到五百分，迄人就当超过，吼，就当得到提名。所以讲我这阵吼，真辛苦，真辛苦。但是我觉得吼，邪不胜正啦。我靠恁大家，甲吃苦囡仔，艰苦囡仔，吼，咱认真八年啊，咱做这侪建设，恁大家拢。来到这跟我斗三工，你拢知道我做啥吼、哦？我不想讲我的政绩啦。嘿，你看，人跟我讲吼，人卡地跟我讲，你写伤济啊啦。我一张纸啦吼，安尼写满满啦，写满满，大家字拢足细字的啦，足细字的，写满满，因为我写袂落啊，你知道？我本来想我要用 A4 的，但本来用 B4 的，但是 B4 较贵啦吼 ，B4 夹报做文宣拢足贵的，所以我甲变做 A4 就好啊，安尼较省。
但是我字足细字的吼，因为我写袂落，写袂落。我做啥，其实恁在座拢知影，因为我已经八年啊。恁认同我，恁今日来到这个现场来甲我支持，其实恁拢知影我做啥，所以我不想讲啦，因为这个讲到来讲到明仔载去啊，吼。我所做的建设会咱讲到明仔载啊，所以我不想在这边再多讲。大家若有闲，就看我脸书就好啊，吼。我做啥做足济啦，真的讲不完。所以讲，我希望大家重点就是四月十一开始一个月，吼、哦，迄、那个唯一支持高明义来讲出来，唯一支持高明义就是两分啦。安、啊、恁大家听有无？吼、哦，我靠恁啊，真正拜托恁，真正。林长也是有兴趣的，也是咱的迄个环保志工，有想要做里长的人吼，大家站出来。我若初选过，就是选议员啊，无你选里长啊。啊，但是呢，厝边隔壁讲。恁某若无出来，我无爱投予恁啊！啊，伊安尼甲我讲，因为伊很温柔，啊也会做事情，吼、哦，啊足谦虚的，足礼貌的。他是客家人，吼、哦，客家人，恁知影？客家人看我国民党啊，吼、哦，啊所以我是蓝绿啦，我是蓝绿，吼、哦，他客家人比较靠近国民党，啊所以讲，我两个已经安尼十几年啊啦，吼、哦，十五年啊啦，吼、哦，我来结婚啦，结婚已经十五年了，啊所以所有里面都讲。恁某若无出来，我不爱支持你啦，吼、哦！所以讲，我若初选过，吼、哦，同款，那大家若要希望，互别人嘛无要紧，我来甲鼓励、甲支持、甲牵手，互伊起来。啊，恁大家若希望讲，阮某出来选里长，安尼嘛是可以，吼、哦，咱嘛是互伊起来，因为伊确实伫在地，吼、哦、嘛服务做环保志工，吼、哦、做咱的关怀据点，吼、哦、做咱的总干事，所以伊对咱的区处理做真侪贡献。好、哦、啊，重点是客家人就是很礼貌，很有客气，哈、哦，就客气，就客气。以后做周品轩呐、啊，爱在公家位无？哇哇，你要动算好不好？好，我动算来，来啦。啊，我某看姐啦，我某看姐，因为嘛已经一个月失踪去啊。选举真正某拢找无翁啦，恁知无？吼、哦，选举是一个政治不归路，政治不归路。你敢知影？为着要选议员，阮两个嘛是安尼抗争啦、啊，因为。对吧？党派无共嘛，伊甲我支持，甲我支持无共人啊，所以吼，伊、哦、市长选上，我市长选无共人，但是阮就是都是一样，阮就是翁仔某感情就是安尼，吼、哦、啊，咱嘛甲品轩发动算来，好不好？啊嘛甲我发动算来，好不好？来来，周品轩动算，周品轩动算，品轩动算动算动算，好好好，哦，他很客气，很有礼貌啦，吼、哦、啊，卖回。卖回安尼啦吼，因为我要选议员，伊都已经控制真久啊吼，因为一个月找无翁啦，我拢伫对菜市啊，伫菜市啊啦吼，啊伫咧红文市啊啦吼，啊伫路口啦吼，扫街啦吼，对粪扫车啦吼，阮昨甲迄个阮的助理对粪扫车，迄足辛苦的啦吼，粪扫车一台头前一台后壁，啊咱学拄爱徛咧吼，啊就对粪扫车，啊人咧倒粪扫拢真紧啊，因为粪扫车会走啊。啊！我来走比不坐车较紧啊！恁听有无？人选民因就是要垃圾要单调，所以拢赶时间呢。啊，所以咱呢，咱就是要比垃圾车还要快到前面去。咱甲文宣分给这个、迄、那个咱的选民啦，吼。因为我文宣拢分了啦，吼。啊，咱就因为我在座我无分文宣啦。其实恁今日来就是支持我，吼，支持我，所以我嘛无做文宣。恁就是爱会起哩就好啊！四月十日吼、哦，啊支持里长吼、哦，啊第我都甲恁教三项嘛。第一就是讲你爱讲户口伫遮吼，啊我则是徛家吼，啊我满二十岁啊吼，我即个就是唯一支持高明玉，安尼我就是满分啦，满分就过啊啦吼、哦。啊，我甲恁报告啦吼、哦，我甲恁报告，我的证件会使念一个无？证件六项啊吼，所有的变数我要。女孩子的便所，我要增加，吼、哦，迄、那个马桶还有无吼？咱来增加，吼、哦，女生上厕所的空间较大嘞，较侪嘞，吼、哦。我希望讲咱公园，咱的迄个便所，吼、哦，女孩子那个位置会多一点啦、啊，这是第一。第二，咱到底北区去科博馆为什么爱钱？为什么爱二十块？我看下这部合理嘛？你北区的所在，北区的科博馆，你北区的人爱去爱搁纳钱，吼、哦。我希望全部，吼、哦，我来人来，我要全部争取，不管是科博馆也好，图书迄个还是什么馆展馆也好，只要北区的摕身份证，吼、哦，都会使免钱，全部免钱。第三项，足
重要的吼，65岁以上，较早摕敬老爱心卡，会当全额付费。我坐500靠500，我坐100靠100，我卡我坐200靠200，但是买啊改做85块，吼、哦。你不管你坐1000块，坐500块也好，你就是靠一个85块。我啊买啊呢，坐一届了后，900几块拢浪费啦，对吧？我给你1000块，你坐85块，啊你900几块拢浪费啊，欸浪费就是迄种市政府还的，迄种市政府退去。所以讲，我希望会当回来较早林佳龙时代迄个时阵，我要证件，我对伊要支持65岁爱心卡，会当全额付费。你坐500就是500扣掉，甲1000块用完，袂使阁还回去。哦，我觉得这个不合理啦。所以讲，我希望即个咱市议会阿拜，哦，咱即个敬老爱心卡吼、哦，做多少钱都是会当抵扣安尼啦吼。再来第四项。咱即马北区有36例哦，吼，北区36例，但是关怀据点呢，只有大概20个啦，吼，我印象当中20个，有足侪例拢无关怀据点，因为他没有什么经费啦。关怀据点就是照顾许多人，照顾一寡迄个弱势族群，但是呢，伊经费无，你无钱，人里长要甲你做啥？里长唔爱做啦，因为足辛苦嘛，我做这也无钱，还佫家己爱家己开，逐项代志家己开。所以我的政见，我希望阿拜每一日拢要有一个关怀据点，吼，每一日拢要有一个关怀据点。咱把经费甲争取30%起来，30%，互这个里长，吼，互这个里干事，互这个里署长，因会当有这个钱，会当去发挥这个作用，把这个关怀据点做到上大，吼，把这个咱个照顾老人做到上好。我希望经费要增加，安尼好不？好，过来。我甲恁报告一下吼，第七项，阮全台中市敢若区处理上好，恁知影为虾米无？迄身份证有够好用的啦吼，有够好用的。第一，恁的身份证若伫阮区处理，户口伫遮，去中国医药学院是减200块吼，有包减100块啦，伊有分下早甲暗时，所以阮的身份证台中市阮的福利上好，我去中国医药学院减200块，减105块。拢唔免挂号费，这就是阮区处理阮的里面的好处。第二项，全台中的运动中心，敢若我尔啦吼，我争取着阮的里面摕身份证去羽毛球、游泳，拢唔免钱吼。但是少年的爱啦吼，少年拍八折，你只要65岁，伫阮区处理去运动中心收水吼、拍球吼，拢唔免钱，迄是阮区处理才有啦。我阁争取一项，就是讲。你面提身份证，甲柜台讲，啊，我就是区处理的啦，哦，我区处理的身份证好看，拍八折，吼、哦，拍八折，全台中市敢若我争取的，这就是我最厉害的所在，我上进步的所在，我替你面争取上侪福利的所在，吼、哦，我甲争取，所以恁大家会当试看嘛，恁等身份证摕的吼，去运动中心啊，真正敢若你有八折尔啦，吼、哦，全台中市敢若你有八折尔，但是我主要就是。要争取到全北区啦！恁听有无？我若议员当选，我要全北区的，只要摕身份证，尽管秀出北区啦吼，北区啦吼，都是会当全部八折，吼，全部八折。恁听有无？只要北区啦吼，恁只要身份证摕出来去运动中心，我要争取全部拢八折。过来上尾一项吼，上尾一项做重点啦吼。因为我们贵鲁书这波代级啦哈，我有问过律师，这个是没有什么贿赂啦哈，没有什么贿赂，没有什么违反选罢法啦。我若当选，大家注意听啦，我直接讲哦哈，我要把6个月薪水关出来，拢总超80万哈，我要做6个月义工，我要做6个月志工，我要做6个月无薪水的，我要把6个月80万的薪水全部关出来，我要请公益团体请鲁书来做证哈。这个不是绑庄，不是绑票，我要做审书，我要关怀弱势，我要关怀孤儿院，我要关怀育儿院，所以这6个月薪水，我会请律师公证，我100几万要捐出来做公益，只要北区啦需要我，需要我育儿院需要我，我都会把这钱吼，给律师营去处理，把这钱帮助这的人，所以我决定要做6个月的薪，6个月志工，我做议员6个月白领钱。全台中应该敢我有尔啦吼，哦，我看所有的迄个候选人，所有的候选人，无一个人证件像我呢，把6个月薪水关出来啦吼，所以恁大家听有无？哦，
哦，我今仔足认真嘛，话阁要吵声，会记你回去帮高明玉道友一个唯一支持。四月十二开始，吼、哦，给一个艰苦囡仔、认真的囡仔、吃苦囡仔，要甲六个月薪水捐出来一个囡仔，吼、哦，要甲北区真正建设较好，为着福利，吼、哦，给大家进步，吼、哦。所以讲，我伫遮再一次拜托，再一次拜托大家，吼、哦，给高明玉起立，安尼好不好？好、哦。我真正烧声啦吼！我已经一个月，我太太一个月找无我，所以我现在真的很累很辛苦，啊嘛话甲无声。我就是希望拜托恁大家，真正唯一支持高明玉，甲我动员一下好不好？甲我动员一下好不好？甲我动员一下好不好？好，艰苦边个肯定好，吃苦边个肯定好。拜托恁大家，好，谢谢，感谢，感谢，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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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谢。